大家好，欢迎来到不止观点。今天我看新浪微博的热搜第一名，居然是景区 NPC 擦边，大概就是说这个江西葛村的小黄鱼、鸡公等 NPC 以撒娇、喂糖等方式擦边互动，满足了部分年轻人追求情绪价值、热衷打卡的需求，我们就对他进行了处罚。你看这个底下网友的这个互动啊，说的特别有意思，叫做商 K 和车模也应该管一下。底下留言说还有泼水节，还有台球陪练，人家擦什么边了？有这个咬了这个棒棒糖的这个瓣儿，为景区游客这个吃棒棒糖，说这个叫擦边。我不知道这个叫不叫擦边，擦边也是双方自愿的。我看那个在底下被喂棒棒糖女生笑的，哎呀，那眼睛都眯成一条缝了，比我的还小，在那高兴的。如果双方都是自愿，这涉不涉及违法的，我不知道。那我们什么叫做高雅？什么叫做低俗？吃棒棒糖，俩人都非常开心，旁边人在那拍照，这就叫低俗。去商 K， 先生晚上好，站两排，这个就叫高雅是吧？你看又说这个觉得被性骚扰，不去找 NPC 互动不就好了？都是自愿的，有什么？底下也说对，人家本来就是自愿的一件事情，你情我愿的，怎么就变成性骚扰了？那两个人如果没羞没臊的发生一件事情。有一个网友，我觉得回答把我们的情绪推向了高潮，叫做没想到最先被治理的居然是擦边的这个男的。NPC 是被擦边的，大家都是让朋友拿上手机，自己主动上去，我也想来一个，看人家喂了个棒棒糖，我也想来一个。还有借位接吻，不是接吻，借位接吻就是通过某一个角度看上去你们是在接吻，对，那都是心甘情愿的。看看我们这个律师，刚才都是网友朴素的这个表达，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周兆成律师发的微博。他说：“我始终认为，文旅的根是文化，不是低俗；流量的底是底线，不是擦边。这些博眼球的动作，不仅拉低了文旅行业的格调，更早已踩中多重法律红线。我不知道这个文旅行业还有格调这种东西。你把黄河圈起来收费，人家拍了一条视频，妈，我来了，100我不进去了。你把人投诉下去，要求人家公开道歉，这就是格调？这是你说的格调吗？再说你情我愿，无非也就是借位接吻，就是通过特定角度来展示借位接吻，在双方自愿的情况下喂一个棒棒糖，这就踩中了法律的红线。法律管的是不是有点宽？你家住太平洋的咋那么宽？他就开始喷了，说民法典规定，违背他人意愿，以肢体行为等方式对他人实施性骚扰，需要承担民事责任。对呀，违背他人意愿，以肢体行为等方式对他人实施性骚扰，那他俩不是自愿的吗？为什么违背这条规定？那景区的游客找你投诉了，你代理了某个案子，而且大部分人是主动要求跟这个男 NPC 去互动，男的是被擦边的，是不是？这男的请你代理这件案件，他觉得自己吃了天大的亏了，喂人家吃棒棒糖，还有借位被拍照的时候。你看，这是第一条法，他说这是民法典违法了。第二，他说这个违反广告法，说广告不得违背社会良好风尚的明确规定，市场监督部门可依法作出行政处罚。我不知道这个良好社会风尚，喂棒棒糖为什么不是良好的社会风尚？应该喂什么东西？应该喂中药是吧？这就是良好社会风尚。你看，又违了广告法。第三，说是这个严重侵害未成年人身心健康，还违反了未成年人保护法。我不知道怎么违背了未成年人的身心健康。我觉得如果我是未成年人，我会觉得挺好玩的。你看大家都在那儿高兴，都在那儿拍照，有一个穿着古装的在那儿喂那个小姐姐吃糖，我觉得好开心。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身心不健康了，是不是我身心本来就不健康啊？我倒是看了你这个评论，我觉得我身心有点不健康，我能不能起诉你周兆成律师？我想说，我们这类似于什么黑心棉、什么毒大米、毒奶粉、优思意，这都管不好，偏偏管人家景区的 NPC。有这个时间，不如好好管管我们的食品安全，让我们能吃上放心的食品，而不是人家在那儿打卡拍照，大家都其乐融融的。你从哪儿给你蹦出来了？你跟孙悟空是一家的是吗？你也来自石头。我以为你是碳基生命，你是硅基的。我靠，真受不了这个人。你有什么想说的？关于我们周兆成律师说他违反了什么公序良俗、民法典、广告法、未成年人保护法，说景区还要承担连带责任，你如何看待周兆成律师的评价？我觉得只要是自愿的，其实这些我觉得都不是他说的这种情况。这个事儿你看你都知道，你觉得他知不知道？他应该也知道。那他为什么要这么说？那我就不知道他为啥要这么说了。我觉得至少有2条。第一，庙堂已经做出处罚，已经让涉事的景区停业整顿了。这个本人扮演 NPC 的人还道歉了，对不起，好的马赛。
那这个事情官方已经定性，他现在这无非就是雕盘的另一种动作嘛，我们胡雕盘，这不是我们周雕盘现在出来，我得雕盘好，师傅这个手法力道刚刚好。如果他现在说别的，是不是跟官方唱反调？是。那所以我们得紧跟路线，紧跟时事，团结紧张，严肃活泼。第二，我觉得他有蹭流量的嫌疑，毕竟是微博热搜第一名，这叫为人性癖真家居，语不惊人死不休。你要想要流量，你必须得说点古古怪怪的话，黑粉也是粉儿。他说这种话，我不知道他自己觉不觉得会遭骂，也许这就是人家的策略。没事，遭骂我也涨关注，遭骂我也涨粉丝，无所谓 ，I don't care。好多这种人就为了蹭流量，脸都不要了。没事干，搞两个排比句，什么文旅的根是文化，不是低俗；流量的底是底线，不是擦边。哼，你的想法咋那么龌龊呢？人家在那摆拍，甭管是喂棒棒糖还是别的什么东西，你咋就那么猥琐？你非要觉得这是低俗，是你低俗还是他们低俗？流量的底是底线，不是擦边。你在这干啥？你是不是在这擦边？你是不是蹭了这个热度，趁着给自己涨粉丝？完，你能干，我不能干，只许州官放火，你不许百姓点灯，是吧？这是今天我看的第一个这个微博热搜，还有一个微博热搜，我觉得我们可以讨论，叫做5·1不出去旅游的原因。你看我们今年当然情况比较特殊了，那就是前年5·1我们也没有出去过，那为什么我们没有出去旅游？一是感觉人特别多，其实这个时间段出去旅行，相对来说危险系数还是挺高的，我觉得。什么危险系数？人多容易踩踏，容易发生一些事故。那你是去哪儿的？人多到这种程度都要踩踏了？是哪个楼？是夏小刀说的某一个楼盘开盘了吗？怎么还发生了踩踏的事故？就是旅游景点5·1的人都特别多，其实尽量少去人多的地方。你这是怕被踩踏哈？咱们经常聊最近戾气比较重，人多的地方也不安全。对，还有安全原因。我看这个小伙伴聊的，他说5·1不出门就3种人，第一是懒，第二是没钱，第三是没人陪。人家没有说安全原因，你说的算是第4。我也觉得，其实好容易放个假，我怎么自己入戏了？我好像每天都在，我录视频，我放什么假？不是，我也没有什么工作日、节假日的这种区别，反正每天都是录视频。那我觉得很多小伙伴可能会觉得平时工作挺忙的，好容易放假，在家戳2天，好好的刷几天大长腿，多好。为什么一定要出门玩？第二是没钱，确实现在出门玩得花钱呀。你就是特种兵式旅游，他不是你也得买个票，是买瓶水，在家最省钱，肯定嘛，在家最省钱。第3，我觉得说了就有点扎心了，帖子没人陪。其实我们旭旭就经常自己出去旅游，当然人家已经完全的自洽了。我觉得如果是我让我自己一个人去旅游，我有点不想去。没意思，一个人出去。是说话的人都没有，就拿手机拍朋友圈，告别人我在享受美好的生活，不美好，我生活一点也不美好。我一个人都出来旅游，人怎么能生活能美好？我可没有那种什么自洽综合症，我觉得自己一个人是孤单，但是其实一个人不孤单，想一个人才孤单。我之前有听过好多人这种11、5·1出去玩的经历，绝大部分人跟我说的都不那么美好。要么我靠人山人海，说去那儿你想不走都不行，人潮推着你走。你想去比如某一个景点去拍个照片，根本就轮不到你，恨不得还得排队。你想拍个照片都得排半个小时1个小时。吃的地方也涨价，而且还爆满。我的天！现在我不知道，以前据他们说这个价格好像还会贵，就是5·1、11这种黄金周，什么酒店，包括好多饭店。甚至好多景区里面的平时的一些装饰物，一个什么风车之类这种东西都会涨价，挣了就那一波的钱。我们之前去威海玩的时候，你记不记得好多饭店根本就不开门，人家自己说我们这一年就开3个月，人家3个月就把1年的房租挣出来，这3个月就包括5·1、11啊。你去了你宰谁？不过挺好，我觉得我们不出去也挺好。你有没有听过拉布布？我觉得拉布布的设计好奇怪啊，那个嘴呲的，人家叫什么现代什么丑学，说丑到一定的程度就是美。我无法评判这个泡泡玛特漂不漂亮，在我的印象里面，它就是一家做玩偶的公司，但是它现在做玩偶的开始发冰箱了，一个冰箱卖5999，你没有听错，1分钟就被抢光，就被炒到了9.99万，就10万块。我靠，谁在买？我在网上今天看到了这篇文章，来自于极目新闻，我们来看看。泡泡玛特特卖的这个冰箱，谁在买？1秒钟售罄，
拉布布冰箱的市场热度超出预期，限量策略进一步放大了 IP 收藏价值，引发了消费者的热烈追捧。记者在得物 APP 搜索发现，拉布布的冰箱报价已经达到209,999元，与官方发售的5,999元相比，溢价1.5倍，高达15000元。本来我觉得拉布布做冰箱，我觉得就好神奇。我觉得1秒钟售光，我觉得更神奇。我觉得卖5,999，我也觉得太神奇。能溢价20999，我觉得那简直不是神奇，我都不知道我活在哪一个世界。这冰箱呢，应该就是喜欢拉布布的那一群人，我觉得。你喜欢拉布布就喜欢拉布布，你买个冰箱干什么？拉布布还可以放在包上装个波一用，难道这个冰箱也要装个波一吗？你如果是我看到这个冰箱，我会觉得不是一类人，或者我觉得这个人多多少少有点问题，花2万多买个冰箱玩。你看4月30日早上9点59分，记者卡点在平台参与了抢购，不到1分钟显示所选地区无货，不是1秒钟，是1分钟啊。此前，泡泡玛特董事长兼 CEO 王宁表示，泡泡玛特 IP 衍生小家电产品涵盖电水壶、咖啡机、电动牙刷、吹风机等产品，现阶段已进入大规模备货阶段。目前市场规划或为先国内后海外。你看这个宏愿许的还是蛮大的，什么电水壶、咖啡机、电动牙刷、吹风机，你要一个泡泡玛特的电动牙刷干什么？是泡泡玛特品牌的电动牙刷和别的品牌的电动牙刷刷起来真的会不一样吗？你觉得拉布布在亲吻你？他就喜欢买那些周边，我觉得这也太周边了吧？你不是做布偶的吗？这现在怎么转型？这啥不知道，还以为是格力呢，这是这是海尔吗？另据了解，早在上市之前，拉布布的冰箱溢价效应早已体现，在交易平台上，不少卖家开始预售原价5,999元一台的拉布布冰箱，溢价至6,999、7,888、8,588。到最后1万元不等，最高的价格甚至超过了9万元，溢价约16倍。这个世界太疯狂，耗子都给猫当伴娘。买一个冰箱不但得抢，而且居然还能加价，牛逼！不过经过一夜发酵，二手市场对拉布布冰箱的狂热已经渐趋冷静，一夜回落超1万元。在得物 APP 上，目前的价格区间是7,399到8,988，不过成交量颇为可观，发售12小时左右售出60件。这还是比原价贵，原价不是5,999，这现在价格即便是回落了，什么7,399、8,988，这冰箱我怎么觉得怎么看怎么造的像旅行箱？这个网友的热议叫做纷纷在感慨，谁在买？说不理解。还有网友表示说，我觉得挺好看，我会买。能花几千块钱买一个冰箱的，这个人应该是不差钱的。也不一定，当时抢拉布布的时候，我觉得好多人都抢，感觉没钱的人都在抢。我觉得这种东西热度一旦退去，肯定也是一地鸡毛。这个拉布布当年，我觉得为什么大家都在抢？我告诉你，因为大家都在抢，就像当年买房一样，为什么大家都在买？因为大家都在买。房子为什么现在没人买？因为大家都不买。所以这个冰箱你就不要问，这个因为爱所以爱，这个结果就是答案。对，所以我觉得也是拓宽我们的思路和眼界。我们理解不了的事情，不代表这个事情就不会发生。对，好的，不知道小伙伴们对这3件事情是怎么看呢？你觉得这个周兆成律师说的话有道理吗？你5一有没有出去玩？不出去玩的原因是什么？如果你今天看到了我这个新闻，你会花几千块钱去买一个拉布布的冰箱吗？好的，欢迎小伙伴在下方点赞、转发、留言，谢谢大家。